这最后一章谈的是有机化学。有机化学呢，涵盖到从脂肪族、芳香族，然后再来是一些官能基的，不管是铜、还有醚、还有醛、还有酸，那最后呢到高分子就是 polymer， 那再来就是生化，所以他把这个所有一大半一大堆的东西呢把它放在一起。可是有机化学事实上里面很多东西，在硬化系或者是化学系里面至少要一年时间学这个东西，我们只是简单的介绍，在这两个礼拜之内简单的介绍一下东西而已。所以呢基本上我们 主要是谈这五个重要的题目。第一个就是脂肪族的亲和物，然后我们会包括它的命名、它的结构，然后它的同分异构物，然后它的常见的化学反应， OK， 这几个比较重要，把它记起来。芳香族呢，我们的课本反而讲的比较少，旧的课本芳香族的化学反应比较多，那我们会提到一些它比较特殊的化学反应。那芳香族讲完以后呢，我们就进入到官能。官能基呢，基本上包括醛类，然后醚类、酸类，还有一些酯类、胺类这些东西。这些之所以要谈，谈完以后呢，它有一些重要反应会在高分子聚合物里面看到。那像聚酯、聚胺这些东西呢，都是常见的。第三个谈完以后，第四个进去我们就告诉你它的一些聚合反应，然后它跟平常的加成反应最大不一样的特点在哪里 ？OK， 那它重要的观念在哪里？最后呢，我们会谈一些生化分子，身体里面常看到的，包括蛋白质、DNA， 还有糖类分子。OK， 好，那我们就先谈脂肪族。我们先看碳氢化合物的基本式，就是 C 加 H， 碳氢嘛，只有碳和 H。OK。所以下面的 XY 基本上都是可以不同的比例 ，OK， 所以的不同的化合物就有不同的 CHY，hydrocarbon， 第一个是 aliphatic hydrocarbon。所以这个是脂肪族，那下面是芳香族 aromatic。 aroma 基本上就是一个有味道的东西， OK， 很多香水的 aroma， 一些花的香味 aroma 本身就是有，所以它才会大部分的芳香族都是有味道的芳香族。然后最重要的就是它有一个苯环，所以只要含有苯环的就是芳香族。Aliphatic acid 基本上是没有苯环，所以呢通常是长链，那包括里面会有单键、双键或者是环烷类。OK， 环烷 cycle。OK， 好，所以基本上常看到是长链的分子 aliphatic hydrocarbon。然后再另外一个呢，就是有苯环，包含苯环，苯环旁边可以接一大堆基。那只要中间有一个苯环，它就是芳香族 aromatic hydrocarbon。OK， 好，那脂肪族里面又分很多。OK， 待会我们一一谈。那接下来我们先看它的表示的方式。OK， 那我们现在这边所举的例子呢，基本上是 two methyl butane。那它的化学式 ，OK， 一开始这是它的学名 two methyl ten。这个是我们称为叫做 IUPAC name， 它是根据基本的规则，有一些基本规则。我们今天第一堂课就是要谈这个基本的规则，到底这个有机化学在英文的命名方上面有哪些基本的规则。OK， 简单的写法，简式或是实验室，我们称为 C5H12 其实呢，大家在高中都学过，简单的这样写法其实非常的糟糕，因为它有太多的同分异构物。那我们现在举的这个名词 2-methyl butane， 因为 methyl
指的是甲基。现在听不懂没有关系，待会我们一个一个把系统化的把它写出来。所以呢，基本上它有一个甲基，后面 butane 指的是它的骨架是四个碳原子，所以呢，它的画法应该就像我们刚才所画的四个碳原子，一、二、三、四，四个碳原子。那当然，它每一个都有接氢原子，一、二、三 ，OK， 都会写出来。第二个碳原子，那所以呢，如果你标法的话是一、二、三、四，第二个碳原子加一个甲基，所以这边加一个甲基 ，CHH，然后这边呢有 H， 上下 H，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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把所有的氢和碳氢之间的键都把它画出来，我们叫做 structural formula， 这是最完整的，叫做 structural formula， 就结构式，把它全部formula。但是没事叫你画 structural formula， 你要把所有氢和碳氢之间的键画出来，其实很麻烦，所以我们才会用一个叫 abbreviate structural formula， 就是把碳氢之间的键把它缩在一起，就只写碳氢这个结构它的那个原子团就好了。所以呢，如果从这个地方来看的话，像这个以碳为主，它旁边接三个氢，就写 CH3， 然后这边呢只接一个，这边只接一个氢原子，所以写 CH， 上面接 CH3， 然后再来写 CH2， 再写 CH3， OK， 所以它是骨架有一二三四四个碳原子骨架，叫做 butane。 这个甲基来由呢是由甲烷过来的，甲烷是 methane，当它变旁边的官能基的时候呢，它就变形容词了。所以骨架是我全部都是当成名词。那如果你当变是旁边的取代基或官能基，要在骨架旁前面加东西，所以要把它改成形容词。形容词叫 methyl， 去 ane 加 yl， 所以叫做 methyl。OK， 所以呢，这边就变前面写 methyl， M-E-T-H-Y-L， 中间不用打 hyphen， 前面要标它到底这个 methyl 是在第几 group， 二号 group， 所以是二 methyl butane。OK， 所以待会我们就把这个所有的每一个名称呢，该记的大家把它记起来。好，后面呢 skeletal structure 就代表是说，它只画骨架，只画碳原子所在位置，它氢原子就不画了。所以呢，以这个 structural formula 来看的话，它的碳原子就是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所以它就把这几个把它串在一起，串在一起就变成是像这样子，碳原子一，只要化学键两端点，基本上就是碳原子所在的位置，一、二、三、四，所以是一、二、三、四，好，这边再加一个就好了。所以这样子骨架的表示方式，所以叫 skeletal structure， 也叫 line structure， line structure 线形分子。所以你只要画成这样子，碳原子也不用标出来，氢原子也不用标出来，线的两端点就是碳原子所在的位置。OK， 好，那当然最后面那边呢，就是用 3D 的结构把它画出来，我们叫做 ball and stick， 就是球棒的分子。OK， 如果我们这堂课最后呢有时间的话，我们再让大家上机去玩一下 3D 分子的画法。OK， 好，最后。我们要改写就是这个检视，这个检视呢基本上呢不够精准，所以当你写出来这个式子，然后你要它写出来它的名称会有一些问题，你只能写一个大概名称，但它真正结构
写不够清楚，所以呢，通常在有机化学里面写 C5H12 是 不对的，你要把这个整个结构写清楚。这结构怎么写清楚呢？如果你当你要写成 C5H12， 你就要把它改成是第一个它是 CH3， 所以你就写标 CH3。 好，第二个是 CH， 你就写 CH。 第二个旁边有接一个甲基，你这时候呢就不再直接写它的后面连接段，直接用分支出来 CH3， 在后面是 CH2， 再 CH3， 这样表示方式会让你知道说这个化学式它到底应该长的是什么样子。直接写 C5H12， 其实它包含了一大堆同分异构物， OK， 所以我们叫做 expanded molecule formula。 所以在有机化学里面，当你写一个化学式的时候呢，通常会比较把它整个外显把它写出来，就是写的比较清楚一点，让大家了解说这个结构大概是怎么样，就是书写的方式呢要精准一点， OK。 好，这是碳氢化合物，那我们可以练习一下。那这个这边包含的就是三键， OK， 所以第一个式子呢是 CH3C 三键，所以呢这个所谓的比较精准的方式呢，有时候你还是没有办法表现出双键单键，所以双键单键在这样子表示方式还是要把它写出来。所以第一个范例就是把这种它的 molecule formula 呢里面包含双键或是三键，就把它清楚的显示出来。第一题就把这个呢 molecule formula 请你改成是类似线形的结构， OK， 就是骨架的结构。那第一个是 CH3C CH3 3，结构是这样，我打错了， CCC 这样。好好，第二题呢基本上就不会太难了，它把所有的 structural 的结构 structural formula 画的整个画出来，那请你把它简化成线形分子。所以呢基本上它就等于是这边是 CH3，然后呢这边接两个碳原子，然后这边是 H， 这边是双键 CH2， 这边双键 CH2。 所以呢画出来的话，这个氢原子不用画出来，在线形结构里面，所以它是画成这样子，一二 OK。 好，这是 skeletal structure， OK， 骨架结构。接下来是 expanded molecule formula， 就是当你把它，你看到 skeletal structure 的时候，或者是你看到的是structural formula， OK， abbreviated structural formula， 就是你把它这些结构呢，请你把它写成呢是它化学式，但是化学式希望你写成是像这样展开的化学式， OK。好，展开的化学式呢，我们就一题一题来看。所以这个基本上应该是像画成像这样结构， OK， 这是标准答案。那旁边只是注解而已， OK， 是这样的结构。好，第一个我们先看一下它的原来的 line structure。 所以这个是画成是1 2 3，所以呢基本上第一个这一团呢就代表是 CH3，这一团代表是 CH2， 这一团也代表 CH2， 这一团代表的是 CH3。 好，通常有重复的我们可以把它缩在一起，所以呢你可以写成 CH3 刮弧 CH2 两个 CH3， 这是比较完整比较正确写法。那后面这个是比较麻烦一点，当然你也可以把它一开始先自己练习一下。好，这个呢是画成是像这样结构，一二三，所以如果以这个当一开头的话，这个是 CH3， 第二个这边呢 其实有 CHOK， 因为这边事实上还有一个氢原子出来，这边应该接一个氢原子。好，那这个 CH 旁边接两个甲基团，
所以呢，你应该写成 CH3 两个。但事实上呢，通常我们会把它写成像这样子。第一个，因为这个碳原子接了三个基团，所以你常常会看到是 CH 当头，然后这边直接接三个基团，后面写的是 CH3 三个。OK， 所以呢，就把这个式子呢拿掉，简化成像这样子。OK， 好，那接下来后面的 CH3， 然后如果我们看一下的话，它是1234567888个，所以呢，你就把八个碳原子，我现在只写碳原子比较快。OK， 1234567888八个碳原子，在第二个的位置加一个甲基，然后在1234567第六个位置加一个甲基，所以它的写法应该是 C， 前面这地方有两个团接在这个位置上面去，所以呢，我们就把 CH3 一样，一开始就有两个甲基团接一个这个 C， 接上这个本身呢还有一个氢原子。在这个地方，所以是 CH， 后面呢这边都是 CH2 CH2 CH2， 所以呢这有三个。还有三个，所以呢我们就把括弧 CH2 包含三个。 OK， 因为重复了我们就不用再写这个地方呢，接下来这边有一个 H 在这边，所以是 CH，后面刮弧加一个 CH3， 再刮弧 CH2CH3， 所以这个式子的 abbreviated structural formula expanded molecular formula 就写成这样子，就是整个展开的化学式应该写成这样子。好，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看下一个。接下来就是你看到 expanded molecular formula， 请你把它画成 structural formula。OK， 好。那我们这边呢，就是一开始练习一下它的结构的画法。所以第一个，它是 CH3， 后面接两个 CH2， 所以这都是在练习这个、怎么读这个 expanded molecule formula， 两个，然后再加 C， 这边呢再加上 CH3 2， OK， 再加 CH2。再加上 CH3 三个。 OK， 所以当你要画成 structural formula 的时候呢，你就不用把氢键把氢和碳氢键把它画出来，我们一开始就先标这边是一个 CH3， 后面接两个 CH2 呢就是串在一起 CH2 CH2。 OK， 这个是串在这个地方，然后接下来这个 碳原子接一个碳原子。 OK， 它旁边呢接两个甲基，这两个甲基不是连在后面，因为这两个甲基不可能是串在，它是端点，所以是 CH3 CH3， 所以代表这两个甲基指的是这个。 OK， 这两个。好，再来这个地方是 CH2， 再加一个碳原子，然后后面接三个1 2 3 CH3 CH3 CH3。 OK， 好，最后 C 是 H10。 那当然当你要画它 structural formula 的时候呢，就会变成有两种画法，只写这样子提议就会不清楚，所以呢代表说你所有可能的结构都要画，所以通常它会请你把 C 是 H10 所有的可能的结构画出来。那这结构其实不会太难，因为 C4H10 里面没有都是烷类，然后没有环烷，都是四，因为它的十就等于是四乘以二加二，所以它基本上就是 CH3 CH2 CH2 CH3， 所以它不会有双键或是环烷类。 OK， 好，再来是第一个。
可能的结构。第二个它就是 CH3， 然后这边 CH 中间接一个分链 CH3， 这两个是 structural isomer， OK， 它是结构上面的同分异构物，它不是一个立体的异构物。待会我们会把一些重要的立体异构物把它讲出来。好，烷类就基本上这边开始来讲的是脂肪族有哪些种类。OK， 大致来看的话，在我们这一章就是新的课本的分法是这样子：碳氢化物是一大种类，那接下来下面的分两种，当然是 hydrocarbon。Aromatic compound， OK， aromatic， 这个是芳香族，然后再 aliphatic， aliphatic 就是脂肪族，所以这个一个是脂肪族，这个是芳香族。那芳香族呢，下次我们就会谈。好，脂肪族第一个就是烷类，第一个是烷类，烷类的英文叫 alkan， OK， alkan， 这是烷类。烷类的另外一类呢，第二类我们这边没有列出来，是环烷类 cyclo alkan， OK， alkan 就烷类，前面加 cyclo 就是环烷类，所以这边呢是环烷类。好，再来是烯类，烯类是 L， 本来是 alkan， 是烷类，把那个 A 去掉，这个 A 呢去掉，变成 ENE alkan， OK， 这发的是 E 的音。好，所以呢基本上它是烯类 alkan。 最后一类叫做 alkyne， yne， OK， 所以呢这边是 yne， 这是炔类。英文的发音，这是 I 的音，这是 E 的音，这前面的 A 发 A 的音 ，OK， alkyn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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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所以是烷类、烯类、炔类，中间的 cyclo alkan， OK， 基本上就是环烷类。所以呢，基本上它的名称都是一样的，譬如是我们待会就一个一个念。甲，第一个碳原子 ，OK， 烷类最简单的就是一个碳原子。一个碳原子呢，基本上呢，它的英文 CH4， 它念 methane， 在美式发音念成 methane， 在英式发音叫 methane，OK，、okay? 所以你在Google 上面或 YouTube 上面，其实有时候会听到是念成 methane， 那个是英国的发音 ，OK， methane。那美式的发音是 methane。第二个碳原子 C2H6， 所以这是甲烷。然后乙烷 ethane，ethane。所以这是乙烷，一样发两种音 ，ethane 或是 ethane，ethane 就是美式发音 ，ethane 就是英式发音。好，两个碳以上就会有烯类和炔类。那烯类呢，基本上就是 C2H4， 炔类 C2H2， OK， 它的写法前面的字头是一样。ETH 是一样 ETH， 然后后面的 ANE
就改成是 ENE， 然后这个呢就变成是 YNE。好，所以呢乙烯的念法就是 ethene， OK， 这边就发长音的 e， ethene， ethene， 乙烯。然后乙炔就是 ethine 或是 ethine， 乙炔。OK， 当然当这个呢甲烷、乙烷、乙烯，我们就直接讲乙烷和乙这两个呢，如果变成是它的旁边的取代剂的时候，它的写法就变成是这样子。它的分子结构通常我们会画成是，因为它会去掉一个氢原子，它就变成 CH3， 去掉一个氢原子，那这边就多一个键可以去接到其他的譬如 R 的东西， OK， 整个接上去。另外一个这个 C2H6 就会变成 C2H5，再去接其他的东西 ，OK。好，这时候它的形容词就是把 ANE 把它去除掉，所以呢，这个甲烷它的形容词甲基，英文就是 methyl。所以它就变成是 methyl，OK，methyl。那如果是乙基的话 ，ethyl。Ethene 就变 ethyl， ethyl 去 ane 加 yl， ethyl。 好，那我们把一些基本的规则告诉大家，接下来就是要请你们花时间去一个一个把它记起来。好，这是基本上烷类和烯类。那当然还有另外一个名称，就是烷类它是一个饱和的 碳氢化物，那这碳氢化物就是 saturated hydrocarbon， 里面没有双键或三键，所以 saturated carbon， 所以这个叫做 saturated， 英文就要把它饱和的碳氢化物 saturated， OK， 这是饱和的。那 unsaturated，就含有双键的 ，OK， unsaturated， 那这几个单字一定要把它记清楚 ，OK。在后面的地方呢，就是有机的化学呢，记的东西会比你要了解的东西多很多，因为它的东西其实我们在普化里面不会讲太深 ，OK。那所以呢，大部分都在命名上面，还有基本的一些反应。那基本反应就是大概加成反应或一些简单的取代反应而已。太复杂没办法谈。好，烷类基本上就是植烷类，就是后面是加 ANE， 那像 butane， 那 methyl propane， 然后 decane， 这待会我们会把从一个碳、两个碳、三个碳它所有的英文都把它列出来， OK。 那烷类呢，如果从原来的环烷类，所以呢这个地方呢是一个碳叫甲烷 methane， 然后乙烷是 ethane，然后再三个碳呢就是 propane， P-R-O-P-A-N-E， 那因为它是环内前面就加 cyclopropane。 hexane 基本上就是六个碳， OK。 所以呢基本上如果你像是举个例子，我们把这个地方写出来，三个碳原子，一二环内，这个叫 propane， P-R-O-P-A-N-E， 这个是甲乙丙丙烷， OK。 那如果换成是环烷类，前面就加 cyclo， C Y C L O， 直接加，然后后面直接就连上去 propane， 把它整个接到这边来，前面只要加 cyclo 就可以了。那同样的一样，一这个是环六甲烷，它不是苯环，里面都是单键，这个单键出来的结构呢，基本上是一个立体的，它不是平面的，待会我们会。有时间我们就谈。那六个碳基本上就是之前我们有学过 hexa， OK， OK， hex 基本上就是六的意思， hexane 就是六甲烷，就六个碳环，前面加 cycle，
大致来看的话，我们把这整个名称在讲义上面有告诉你，一个碳、两个碳、三个碳、四个碳，这是一直到至少到六个、七个都要把它背起来，最好一到十都把它背起来。考试的时候不知道哪一个会出来，但是呢，就是把一二三这边是五啊六 ，OK， 然后再来是五的话，一二三四五。五的话，你们就记五角大厦的 pentagon 里面的 pentan， 前面至少 penta 就代表是五个碳，这个 hexa 就是六个，所以呢，至少其实就可以解释一大堆。这是五 penta pentan， 这是对不起写错了，这个是六 hexa， 这个是五 ，OK。那所以呢，如果这五个碳里面有加一个双键的话，就把 ANE 的 A 去掉变 ENE， 如果里面有一个三键的话，就 ANE 的 A 去掉变 YNE， OK。 所以呢，从第一个一个碳叫做 methane， 然后再来是两个碳叫 ethane， 再来是 propane 是常会考的三个碳，那再来是四个碳就 butane， OK， butane 就是平常的液态瓦斯常看到的，然后 pentane 就是甲乙丙丁戊烷 ，OK， 那再来就是五个碳 ，OK， pentane 就五个碳，然后 hexane 就六个碳，那 heptane 待会我们会用到 heptane 呢，基本上是七个碳 ，OK， 那八个碳大家就 octane，OK，、okay? 所以常看到的像octopus 就是所谓章鱼，八角章鱼就是 octane， 第一个 CH3。我们已经告诉第一个就是 methyl， 第二个就是 ethyl， 第三个就是这个三个碳 propane， 基本上它如果变成是前面呢去掉一个氢原子，然后变成是一个基团 ，OK， 取代基团 propyl，ANE 去掉念 propyl， 好，我们就用这个命名的方式来命。这个结构旁边我们看到这结构，请大家练习一下把它命名。结果这个命名方式跟你们在高中所学的中文命名大概雷同，只是把它变成英文而已。好，所以呢，当你画看到这结构一二三，然后这边画的是一二三，所以你第一个当然要找出最长的那个链 ，OK， 所以呢当成骨架，当然就不会一二三这三个。这个骨架太小了，所以你要把它拿掉，所以呢变成是一二三四，所以骨架是四个碳原子。四个碳原子呢，如果大家回去看刚才，如果大家忘记的话，我们再把四个碳原子是 butane， OK， butane， 所以它的名词是 butane， butane。 好，中间有一个取代基，这个取代基在这个位置上面，这个取代基就是 CH3 了，所以呢它前面要加一个 methyl， METHYL， OK， methyl 中间不用打减号，它就是连在一起，整个字这么长 methyl butane， 前面要加一个号码，就是甲基所在的它直接连的那个碳原子的编号，编号是1234，所以是2号。你当然也可以编成是像这样子1234，但是大家还记得它的编号一定要以最小的号码为主，所以这个是2号，不能用3号 OK， 所以这是第一个，所以这个黄色部分的编号就不对了 OK，所以编号一定要找出最小的号码。好，所以呢，这个是刚才我们所讲的，基本上呢，就是如果环烷类的话，就直接在烷类前面加一个 cycle，OK，CYCL，cycle 就是一个环烷类。接下来编号的时候呢，基本上显示在主链上面，好，号码越少越好。所以呢，下面这几个也是一个练习，那一样。当我们把下面两个图形把它画出来的时候，它的结构，你的编法就是要从
右边编出来或从左边编出来，然后找出号码最小的。所以第一个它是1 2 3 4 5 6，它是六个，所以是1 2 3 4 5 6，六个。在1 2 3 4第四个地方，1 2 3 4第四个地方一，所以这个是乙基。那你的编号当然就不能从这边开始，从这边开始的话，你号码就变大。所以我们从这边开始，一，从右边开始，3 4 5 6，所以它的名称就变是三个三号乙基，基本上是 ethyl。原来是 ethane， 然后六个碳就是 hexane，H-E-X-A-N-E， OK， 所以这个称为是 3-ethylhexane。那下面这个是骨架是五个碳，1 2 3 4 5，在这个第二个碳原子上下各接两个甲基 ，OK。当你的取代基相同重复了以后呢，你就要开始从两个要用 di， 三个要用 tri， 四个叫 tetra， 五个叫 penta。 所以这几个呢，大概到普化阶段有三个取代基已经不得了了，那如果是四个 tetra， 那五个的话 penta，六个最多了，六个几乎不太可能 ，hexa。所以这是它的重复的，这个是重复，从两个，当你有两个，这是重复两个，重复三个，重复四个，重复五个，重复六个，前面的形容词 ，OK。好，那我们现在重复两个，这两个都甲基，它编号都在1 2 3 4 5 ，OK。所以呢，我们家取法就是有重复两个，这两个在哪什么位置上面，那两个号码都要把它写清楚。所以这两个甲基都在二号上面，所以你要写2 2 2 2，两个甲基都在这个地方。接下来是用 dimethyl， 两个甲基前面加一个 di， 代表它是有两个甲基。然后最后呢，五个，所以是 pentane， 多画一个，哈哈，好好，那就把它拿掉，那就变四个，所以呢，基本上就是 butane，B-U-T-A-N-E， butane。下一个，所以这个我们说的从 di tri penta， OK， 那这边再做一个几个练习，环烷类和这个这两个练习呢。有几个重要目的。当你的取代基变多的时候 ，OK， 这地方还好，没有什么。这个地方是谈的是一、二、三。第一个右上面呢是一样四个碳原子，所以呢上下两个，这边一个、两个，然后在这个地方有一个。好，所以呢。接下来这个边有三个取代基，三个取代基呢你要编成是1 2 3 4，还是要编成从左边来数1 2 3 4， OK。 如果是白色摆法的话，你的三个甲基的摆法就变成是，以白色来讲的话就变成是2 3 3，这样编号。如果是从黄色编法的话，它就变成是2 2 3，所以总和加起来这个是7号，这总和加起来8，所以8拿掉，这个是不对的，总号总和总所有的号码加起来太多了，所以呢就把白色拿掉。好，所以它编法就变成是2 2 3，然后再来是 try methyl butane。 好，下面一个环六极碗，环内的它的编法一样，希望把它的编号变最小。
然后这个地方有两个不一样的名字的取代基，一个叫做甲基，一个叫乙基。OK， 所以呢，现在这种编法就变得很奇怪。这边一个甲基，这边是两个甲基。OK， 甲基的形容词是 methyl， 然后乙基的是 ethyl。OK， 所以当你把它变形容词的时候，字首越小的就要摆前面，所以基本上它的写法，因为这边呢是五个碳原子，一、二、三、四、五，五个碳原子呢，所以呢你的写法应该是 ethyl 写在前面，因为它字首是 ethyl， 后面用 methyl N-E-T-H-Y-L。然后呢，我们现在再加上它的骨架是环烷类，几个碳呢？五个碳。所以这五个碳呢，一二三四五，五个碳呢本身是 pentane， 前面加 cyclo，c y c l o， 所以呢应该是 ethyl methyl， 然后 methyl 中间编号，这个编号就是指 methyl 的它前面编号。所以这边要有一个编号，这边一编号，前面还有一个编号，那所以呢 ethyl methyl cyclopentane 写法一定要这样子，形容词里面取代基的形容词里面，字母越小的要摆在越前面。 OK， 好，那接下来你就有两种摆法，一种摆法我希望号码变少，所以呢从 methyl 开始，这边编号是一。 OK， 那二号应该怎么样？二号应该就摆在 ethyl 上面，这时候它才可以号码才可以最小。要不然如果你往这个地方摆一二三四五，那这样子呢代表说 ethyl 就变五号了，所以不能这样摆。所以至少你的二号要摆在 ethyl 旁边，二三四五。OK， 这是一种摆法。这样摆法的话 ，ethyl 前面就编号是二号，然后这边编号是一号。OK， 另外一种摆法，就是把一号摆在 ethyl 上面，一、二、三、四、五。如果用白色摆法，前面就一号，后面就变二号。两种加起来都是三号，一加二，二加一都是三号。哪一种摆法是正确的？基本上字母越小的，它的号码要越小。所以呢，黄色摆法是错的。ethyl它的号码要取小，对吧？小的号码 ，methyl 要取大的号码，所以这个拿掉。所以呢，白色的部分都不对。取代基如果每个都只有一个的话，字母越小的，它的编号要越小。OK， 好，我们今天就上课到这里，下一堂课再继续把后面命名讲完。